你都吃成香肠嘴了，还要吃香肠哦？爸爸，我想要吃香肠。啊，我们家里有啊。嗯。我们家里有香肠，走，我带你去看饼干。啊，你要拿，帮忙拿那一个哦。饼干在哪里呢？在这里吗？吴信义在这里。你来来这里，来这里。哇。哇，每一种饼干。我们要买这个白色的吧？这个是不是很好吃？草莓味的耶。那个是雪之月。那有雪之饼吗？啊。雪之饼。什么是雪之饼？就是一条一条的，就是这样。清爽。爸爸，你看，这里是真油味耶。嗯，我喜欢吃真油味。啊，昨天有买真油味的啊。可是我现在没有买过了。现在没有买过。嗯。什么叫做现在没有买过？我们要买这个是盐巴口味的呢，嗯，还是要买草莓口味的？还是要买这个雪饼？那我要雪饼。你要买雪饼哦？真的吗？真的，我要买雪饼。可是这里有草莓口味的耶。嗯，它还有草莓。你不要吃草莓口味啊。你先帮我拿一下好吗？你要买雪饼哦，你给它放里面。这个。对。哦，那你看一下，嗯。这个等你拿。啊。这个等你拿。那个给依依拿，依依要帮忙拿。你要买这个雪饼哦。我还有这个，就是拿不动。怎么拿不动？你很大的力气呀、啊。可以吗？不行。你看。哇，你拿得动哎。好吧，那我们去老板那里了。